守一个，守一个。来，守一个，守一个。来，阿伟，对手跳，对手跳。1、2、4，扑一下。好，守到了，守到了。我们的。好球！好球！看子弹传，看子弹传。看子弹传。加油！对。好了。看外面啊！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来三了，对一个。三分！来了！来回防，回防！先3步，3步，专注！出掉，出掉。下，快点，快点！这个拔出来就好，给我看先生，先生。不知道，我下来的时候不知道是被启维踩到还是我自己震到，被你踩到。看你们视野放大，不要只是去一边真的有问题，我们就只看到一半。你现在有空档，别帮人家卡都要看。卡到兄弟啊！可以，来，走！要！回来，6号，放出去，耶！好球！再打！打我们的节奏，打我们的节奏！慢哦！哎！就知道为什么你那么爱好水哦！好球，主任！回去带！回防！走一个！好球！哇！开放机会，再来！他们漏掉了。安班，好球！有大概5分半。OK， 好，陈建，水哦，有点多，再来，找自己舒服的位置，好啊，翻错了。哎，对，反正，不会进，大家5分钟。水哦，
哎，谢谢。来，少一个，少一个，再少一个，再来，走哦！第二，累了，来板，哎，来板嘞！哎，裁判，打掉了。好球！19半满。追，回来，快点，下来，快下！他开始真的走毕业了，半满。毕业，明天，后天毕业，他那个靠腰哦，三小。没有啊，你少3天而已。真催我，靠背哦。没有，刚才就催了，他说毕业，然后干你他没打。没有。6分而已，6分，好不好？还有多久？继续，加油！3分半。他这里是底线篮球，底线。他走还有几乎都走了。在场的除了他留下，欧洲其他3。加油！哎，加油！OK， 谢谢。再走，4分了，再来，来，拼一个。他们就这5个。站住脚！走，来板正，好球再来，接球，一个一个打，再稳上，没有差多，一个一个打。OK， 58，再来，hold 住啊！哎，现在如果突然说19要换成19，来，稳罚，来，好球啊，阿伟！不是他会让我换，会啊，他一定不会发生。OK， 再传手，少一个，再传手，再传手，少一个就好。谁的？走！第二，中一个，进不来，好接，手打一个，来板正，老板，我来板嘞，来手 ，Go， 打2分，先手。还有再继续。跑回来，来，我们找来。
2-4，先对，压他，掉走，还有，再打。再打！再手！没有就犯，抓一个，抓号码，盯号码。2-4，快掉了！都要犯啊！抓号码！哎，你们两个，犯规！你们两个干嘛？拜拜了。站长大主持。我手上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。